春节的前夕，八号上午在三站社区篮球场发放吸引力集团所提供的物资给村民，而乡长王玫瑰以及白静文代表村长也莅临现场，纷纷祝村民们春节愉快，也感谢志工团队的辛劳，并且感谢嘉湾派出所所长带领员警一起协助发放，而所长更是亲力亲为发放给村民，让过年前大家都感到很温馨。在小年夜这一天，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罗元林由吸引力集团所提供的民生物资八号上午并且在金源村三南社区篮球场进行转发发放的作业。秀林乡长王玫瑰、秀林乡民代表白静文、金源村长田广珍和嘉湾派出所所长和同仁们一起协助发放的作业。Miah gemado alang hini ya sadada bika kempling ami gemado alang o iung nasau mahamado ka semiah ta hangkawas keni jak sayang dada bika sau rinut sapah ni aji o aji mado bika sapah dah ni miah karas bika na miah mangar sun ukon hini keni sushi dabi ni o sempalo bika mita sun gemado alang kengkingan luas sapah keni jak sayang miah nem supu今天非常感谢吸引力集团董事长戴金发捐赠了300份的物资给我们部落，在这里代替我们部落的一些贫户，能够感谢我们董事长。那在未来的日子里，也希望董事长能够继续的看见我们部落，也看见我们部落的需求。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罗元林表示，吸引力集团董事长戴春发每年都会捐赠民生物资给乡里的村民们，为了就是要回馈自己的乡里，在小年夜里进行关怀村民们，让大家过个好年，同时也预祝大家龙年行大运，事事顺利。记者邱宏毅全乡报道。